进入国际空间站后，阿美立马脱下宇航服，大口呼吸着氧气，稍作休息。他赶忙来到通讯室联系老柯，打算驾驶着联盟号去接他。可是这次对讲机再也没有传来回应。这时，空间站内的一条电路因为之前碎片的撞击冒出了火花。没一会，警铃响起，阿美赶紧来到着火的地方。慌张的他拿起灭火器就开始乱喷，结果被喷出的后坐力直接撞晕了过去。等他清醒过来时，火势已经控制不住了。他立马逃进联盟2号飞船里，然后对照手册将飞船和空间站分离，准备飞向中国空间站。但是他忘记了，飞船的降落伞已经打开，绳子拉扯着飞船到处乱飞。幸好阿美立马稳住了方向，接着他只好爬出舱外，手动解开降落伞。可就在这时，卫星碎片环绕地球一周再次袭来，国际空间站在卫星碎片的袭击下瞬间就化为了碎片。阿美死死抓住联盟2号舱壁才得以幸存。他赶紧拆除了绳索，回到飞船，把方向立马对准天宫1号，再次激动地按下了启动按钮。可是飞船没有了反应。